各位听众朋友， 大家好，这里是AM1450 美国中文电台，欢迎各位今天锁定选择我们的频率收听我们的节目，我是主持人肖芳，在这里问候大家。以下时间我们即将进入健康生活栏目，好，有请我们的合作伙伴也是安乐居的我们的入会专员 Lisa。Lisa 你好。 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今天的健康生活栏目，我们也是自始至终给大家推广健康生活的一种理念和方式，但是健康的生活的方式大家还是要自己来遵循并且保证，但是安乐居会提供一些辅助的帮助，我们的节目也是专门针对老年朋友来介绍安乐居的一些服务设施，能不能给我们大致介绍一下安乐居为老年朋友们提供怎样专业的服务吗？ 是的，所以安乐居其实是一个叫居家养老的这样的一个计划，我们在湾区其实已经有50多年的历史了，所以我们的宗旨就是说能够帮助我们的长者能够尽可能长时间的独立的在自己的家里去养老，能够安全的在家里安度这个晚年的生活。 我们在湾区呢，主要是服务三个地方，一个就是我们的 San Francisco County 三藩市，然后还有就是 Santa Clara County， 还有就是我们 Alameda County 的三个城市 Fremont Union City 和 Newark。所以只要年满55岁以上的长者，我们都是提供这样子一个全面的健康的护理的计划。那安乐居主要的这个护理计划的内容就是包括了 医疗服务，然后居家护理服务，复健治疗、药物管理、交通接送、中心活动等等这一系列的这么一个全面的护理的计划。我们是有自己的医疗的团队，包括医生啊、护士、营养师、康护理疗师、社工、居家护理员、日间活动中心的工作人员，包括交通接送的工作人员等等。所以我们的团队是 致力于为每一位这个会员定制个性化的医疗的护理的计划，那根据每个人的健康状况和需求，为长者们提供这个个性化的医疗的服务，然后保证大家的健康的状况能够在自己家安度晚年。55岁的以上的长者，听上去你们的服务好全面啊，包罗万象，从生活 到护理，再到医疗方面的治疗各个方面，应该说是无微不至的能够包括到。那上个月啊，我们知道是一个全国看护日，通常是2月的第3个星期日，星期四。那今年呢，就是2月15号这一天是全国看护日。 它也是一年一度这么一个日子，为表彰和感谢美国各地看护者的贡献和牺牲的这么一个纪念日。说来安乐居其实最大的贡献，每个人我觉得都可以称之为看护者，就是一个老人进去了，他的周围全方位的，就像你说的，从各个方面都会有一些人在帮助他或者支援他。 今天我们也是借这个日子，想向安乐居的这些工作人员们表达我们的敬意。我不知道那一天是不是也有一些庆祝活动给到安乐居的这些工作人员。那其实你是怎么理解这个看护呢？你有没有觉得像我刚刚所说的，你们的工作其实也是看护的一部分？ 是的，谢谢大家对这个看护人员的这个关心哈。其实真的是这样子，看护好像一开始可能简简单单就觉得说就是说看着啊、陪伴啊、护理啊就可以的。但其实当然安乐居是有自己专门的这个专业的这个看护人员，但也包括了其实我们所有的跟这个医疗相关的人，其实都可以称为叫看护哈，不仅仅只是 简单的一个看护。因为其实安乐居因为是这个针对长者们的这么样一个服务，所以其实可能我们要付出的这种耐心和看护的比例，其实要比
别的地方会更重很多，因为不仅仅是在中心里，在家里很多地方其实都是方方面面是需要看护到的，包括我们的就是司机啊，接送的人员啊，包括我们的中心里的活动人员啊，每个人其实都是要可能要付出，有另外一双眼睛需要去盯着所有的长者们，因为这也算我们的工作的一部分，需要有更大的耐心去看护他们。 对， 对对对，所以我觉得这真的是有点说的直白一点，有点吃力不讨好，因为有时候你想长者也是跟小孩一样的脾气，就是会闹啊什么的，就连家人亲人我觉得有时候都会对自己的父母发脾气，或者不耐烦，或者有一些情绪啊什么的啊。俗话说久病床前无孝子，就是时间长了大家都会失去这个耐心和那个细心，但是你们从你们的工作角度来看，这就是你们每天要做的事情，所以能够保持这么大的爱心去做这个工作，我觉得真的挺了不起的哈。那基于这个话题，我们今天也是聊聊有一些长者的家人就提到相关的一些问题，因为他们自己碰到了，设身处地感觉到了，所以他也有一些疑问。比如说哈，有这位问，就是说长者长期患病，在饮食方面就是尽量已经少糖少盐，家人也是尽量的在这样做了，但是还是很难控制他的血糖和血压，为什么啊？这个是有点病理方面的知识啊，这个 Lisa 你能回答吗？是的，所以其实很多长者吧，上了年纪了，其实多多少少都有这方面的问题，就是高血压、高血糖、高血脂，我们所说的这个三高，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问题，其实都可以称作一位叫老年基础病啊。对，其实我们很多人呢，其实都是想通过，比如说少盐啊，少糖啊，就是能够尽量控制自己的饮食，这个其实是很棒的一个方式方法，就至少说你们已经注意到这样子的一个问题，那尝试着去解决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很多长者其实都是很担心这方面的啊，我们一开始接触的时候他们都会很担心说啊，我这样子是不是需要怎么样的一个治疗啊，是不是需要怎么样子一个管理的方式。那当然通过一个科学的方式去控制饮食是很好的方法，但是其实找到怎么样一个适合自己的这样子一个生活的方式才是更好的去改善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方法。安乐居当然就是我们之前说我们有这个完全的这个医疗的保障，就是我们的家庭医生会定期做身体检查，那需要怎么样去合理的去开这个药，怎么样去配合说降低这样子的一个血糖或者是血压。那这个药物的护士那马上就会跟上说啊，我是不是需要定期的给他们去开药，然后送药上门，然后能够保证长者能够遵医嘱吃药，其实也是很重要的，在吃药方面怎么样说能够按时定时的吃药，其实也是很需要大家去做一个提醒的。所以我们的居家的护理的护士也会做一个上门的提醒，如果长者们在这方面有需求说啊，我可能没办法每天按时定时定点的吃药，能够保证他们按时的吃药其实也是很重要的。那再一个就是所说的怎么样能够少盐少糖，所以这也是安乐居的一个好处之一，就是我们有自己的营养师，其实在一开始长者们入会的时候就会给大家制定一个非常详细的饮食的计划，就是说每一餐是要怎么吃，是不是需要做到少油少盐是怎么样子的一个比例，是我们说的蛋白质多一点，说的这个我们是不是需要多吃点面食或者怎么样，这个其实都是营养师会给的一个推荐。那如果有需要的话，其实我们也是有配餐的，就是营养师把这个我们说食谱都写好了以后就给我们的中央厨房，让我们中央厨房每天去做这个餐食，然后配送到每个人的家里，这样能保证大家其实就能做到一个真正的所谓的适合自己的这个餐食的方面。然后也就是说从饮食到药物到心理各方面都会
按照老人家的情况来酌情安排啊，不光是从饮食方面，整个全面的来看护他。我觉得这样的话，家人们只要稍微不那么在操心的话，应该也就是能够顾及到了哈。还有很多老人家早上起来，我父亲以前有一个仪器，吃完饭以后就是手指头上测一下啊，血糖高了，然后这一天比如说什么盐分是多少克啊，他就做菜的时候就严格控制那个。是的，首先要有意识，然后其次当然如果安乐区给予一些辅助的治疗和帮助的话，还有像你刚刚说的会上门提醒服药啊，另外就是按医嘱啊服多少，然后配给他多少。有时候情况好了，也许这个药量会药剂是不是会少一点小一点，也有可能是不是。如果根据老人家的情况，也会有些是比较多的，或者要常吃的。那有些老人家记忆力不好，你们也会上门去提醒他该吃药了，并且看着他服下去。我记得以前是有这个啊专门的服务哈，是的，就是对一个全方面的服务吧，就是说通过不管是家庭医生还是说我们的这个营养师或者是居家护理人员，只要发现到一定的身体的变化，因为老人家确实是就是身体的变化是比较常见的啊，不管是好一点还是坏一点，其实每一个这个部门都能看出这个变化以后，通过大家一起的这样的一个服务来帮助到长者们。另外就是对于长者比较常见的就是失智症还有老年痴呆症，就是记忆比如说也是不太好了，然后有家人就说找了一个家人就是说在家里看着他，以免他出去会迷路，或者他要去哪里就跟着他，这样做你觉得合适吗？失智症就是我们大家都可能比较常说的，就是老年痴呆啊，医学叫阿兹海默症哈。其实也是很让很多人头疼的，不管是长者还是家人们，他们其实有很大的顾虑，在他们之前跟我们交流的时候，都会觉得说啊，第一当然就是说保证他们是不是不要乱出门，因为真的出门可能就会存在一个。就找不到了，不知道去哪里了。对，这是很大的一个目标，就是说，第一，当然就是防止他们乱走。但其实也不仅仅是这样子哈，就算他们不出去乱走，其实是在家里能够如何能让他们安全的待在家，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因为失智的老人，他不仅仅是会记忆力下降哈，因为他可能会重复的去问一个人同样的一件事情，那相应的这个生活能力其实也是下降的。那在这个时候，我们就可能需要更多的爱心跟耐心去面对这样子的一个事情啊，家里人可能也需要就是说配合啊，怎么样能够真的说去关心啊长者们，然后能让他们自己的生活更有尊严和质量，其实也是很重要的。是的，是的。那如果是对于这样的长者的话，安乐居一般是街道中心，然后来专门的陪护他吗？还是说有带他出去散步，或者是户外的一些活动这样的安排？其实很多人在一开始想要入会的时候都会问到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其实我们安乐居这个失智老人的比例其实还是蛮高的，所以安乐居在这方面其实很有这样子的一个经验。当然就是说第一点，我们会看他们是否能够真正的走出门，能不能够配合我们说来到中心做一些活动啊，因为我们中心其实周一到周五都是有看护的，都是可以就是说至少在白天能够让他们安全的在中心能够有一定的这个就是活动的能力。那如果说这样子是可以的话，那当然可最好。那还有就是说我们其实也是可以派这个居家护理员上门去做一些简单的护理，比如说帮他们早上起来帮他们穿衣服啊，洗漱啊，那穿然后去上厕所啊，然后中间的话可以帮他们做一些活动啊，物理治疗师也是可以上门做一些活动啊。那下午的时候可能可以让他们去自己去睡觉，然后下午我们再可以过来帮他穿衣服起床洗漱，然后晚上让他们再去做一个这个吃饭，这样其实就是也是这样子，就是说在中心里也是可以，然后在家里也是可以，就是能保证他们基本的生活上能够安全的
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在他力所能及的范围之内，可以自己选择是到中心或者是在熟悉的家里面来接受你们的专业看护和服务。还有就是有些长者精神状况还不错，心理也健康一些，但是行动不方便，腿脚啊走路啊，比如说腰，还有一个老年人好像踝关节是吧，胯关节经常会然后或者是腿脚不好啊，走路不利落，就是他也走不了太远，然后家人们就给他买拐杖，或者说啊，你就不要太走动了，在家里待，这样子好像也总是不太人道吧，我总觉得哈。那对于这样的长者，你们有会怎么安排呢？其实疼痛好像长者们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哈，都是有一些问题，就是这里痛那里痛。当然就是有一些这个辅助的工具是很好的，就是说能够帮助他们走路，或者说防止他们摔倒，其实是很重要的。那如果就是说怎么科学的这个使用这样子的一个工具也是很重要的，就是说比如说拐杖它能不能安全的使用，这个高度是不是合适，能够真正的帮助到，其实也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的这个安乐居有这个物理治疗师和理疗师，就是根据这个长者身体状况来安排合适的这个辅助工具。可能你需要拐杖，那可能你推车会更合适你，或者甚至就是说轮椅可能会更方便。其实在这个中间我们都会做一个评估啊，然后如果需要的话，我们也可以带长者来中心做这个康复的训练，锻炼这个肌肉的耐力，去减轻他们的一个疼痛，然后也是就是降低这个摔倒的风险。那有的长者可能在家可以做一些简单的运动，那我们也会给安排一些这个小的这种仪器啊，比如说脚蹬的那种仪器，可以在家里做一些简单的这个训练，让这个身体动起来，去减轻这样子的疼痛。对，也就是说不是说一味的看着他不让他动，而是说积极的给他想办法，能够让他自己力所能及的有一些活动，或者说找到适合他的一些辅助的器具。对哦，我觉得拐杖有些也不一定还到时候还办了什么的哈，这个也是要找到适合他的。另外有一位朋友问，就是说妈妈老年了孤独只有一个人嘛，然后就是家人就尽量抽出时间在家里能够陪着他，但是呢妈妈就说每天喊很闷，然后想要出去，比如说玩啊，或者说走走看看什么的，然后又想自己有一个生活的环境和半径，然后孩子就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就像刚才之前我们说的，孩子有时候时间长了也有自己的安排啊，活动啊，甚至工作，就不知道怎么样从这方面可以来满足老人家的需求。是的，其实我们也接到很多这样子的电话，就是说哎呀，我爸爸妈妈在家真的就算我陪他们，他们其实也是挺无聊的，退休了以后就是非常简单的生活了。那其实长者们就是需要一个自己的时间吧，怎么样能够让他们走出门去拓展一下自己的兴趣爱好，去接触更多的人。所以他们会经常来询问说哎呀，社区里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中心能够让他们来做一些自己的事情，那能不能够就是有这个交通接送。因为真的子女们有时候时间也是没办法去控制的，没有办法说每天啊或者是定时的去接送他们。所以安乐居的好处就是我们确实是有自己的这样子的一个日间的活动中心啊，每周一到周五其实都是安排了不一样的活动啊，不管是唱唱歌跳跳舞啊，或者是做手工，然后在网上其实也是有活动的，就是说能够丰富一些他们的，因为我知道很多长者们很厉害，都会上网去做一些就是唱歌啊这些做手工的活动，他们都很厉害，每天可以定时的上网。所以其实我们也是推荐长者们就是多做一些这样子的社交，其实对他们的身心都是很有好处的。你刚刚说网上就是说他在自己家里，然后只要打开电脑也可以跟你们中心的一些人员或工作人员连通，然后大家就是不见面的，但是也可以做同一件事情，是这样吗？是的，很多我有看到很多长者们在网上参加我们的这个卡拉 OK 的课程，或者是跳舞的课程，大家都很活泼，然后我们还有评奖，就都很热闹，这样大家都很喜欢。对。
这个也方便，只要子女帮他们调试好了，然后下次比如说打开这个软件，然后接通连通你们的这个，是用 Zoom 吗？还是用什么？是有视频，是用，对，视频，就是说我们有定期的，比如说每个礼拜的某一个时间点，大家都可以同时上线，然后在网上跟大家见面。哦，是这样子，那挺有意思。然后课程也有不同的，像你刚刚说的学卡拉 OK 跳舞、手工，然后各方面。哇，那中心的话就是面对面的一种方式了，就是不光是跟教课的老师，还有其他的一些老年朋友，就是说如果喜欢交流的，或者说跟别人有互动的，那或者腿脚还利落的，喜欢走走看看的，那就可以选择到中心来跟别的人面对面的这样的聊天和学习，是不是？ 对，中心可能更热闹一些，然后大家可能在一起，比如说可以一起坐在那里画画画呀，或者说有阿姨们，我经常看到他们在一起打麻将啊，打牌呀，都很热闹。对，就是中心好处就是说，可能我们安排，比如说我们都是说中文的，我们可能安排大家就是在中文的，大家在一起，每天就是同样大概的时间会在一起，然后去很热闹，因为都是说同样语言的嘛，就看着也是 开心，大家都能交流的来，就坐在一起打打麻将啊，都是很好的。对对对，哎，这个好像也有朋友问过我，就是说语言方面，因为是在三藩市，所以华裔的朋友应该还是相对占比例多一点吧？嗯，就是我们因为安置居每个人入会了以后都安排社工嘛，那社工一开始看到我们这个护理计划的时候，如果说有安排来中心活动，第一个问的就是说啊，是不是希望 比如说同一语言的，不管是中文啊，或者是广东话呀，这些我们都会提前问好。那如果感兴趣的话，我们就会安排大家在差不多同一个时间段，因为每个中心的这个人数都不一样嘛，然后来的这个时间都不一样，所以我们尽量的会安排他们在说同一种语言的时间一起到中心来，这样子其实也会更热闹，让他们更有兴趣去做这样子的一个社交，也可以大胆的去交流交朋友啊什么的哈。另外还有就是刚才 我们提到的一些以看护的服务，特别你提到物理治疗，这个也是必须到中心来才可以有医师，就是辅助帮助他做一些康复的训练，这个应该是在中心才有的，是不是？对，所以物理治疗师和理疗师都是在每个中心都有的，因为我们有专业的一个房间，有专门的这个设备仪器去辅助他们做这样子的一个锻炼。那当然就是交通都是接送的，就是只要是安排了过来，比如说一周一次或者多少时间，我们都是安排接送，会让他们来中心做这样子的一个治疗。嗯嗯嗯，也就是说，中心的话，你刚才介绍三个 county 是各有一个吗？还是说也是分布在不同的地方？能不能这个再具体介绍一下？在 San Francisco County 三藩市其实我们是有四个中心，那在 Santa Clara County 是有两个，都是在 San Jose， 然后还有就是在我们的 Alameda County Fremont Union City Newark 也有一个中心是在 Fremont， 所以一共是在我整个湾区一共是七个中心。哦，七个中心，也就是如果说他是住在这个附近的话，就可以申请来中心。那如果说是住在以外的地方，他自己愿意过来接收吗？还是有地域的限制？ 所以地域上就是说，只要我刚刚说他只要住在这几个county里，其实就是可以来申请我们安乐居的。哦，是这样子。另外就是安乐居也是一个医疗保健计划，所以这个保健计划也是各位在入会的时候需要慎重考虑的，因为所有的你原来的医疗计划就意味着要放弃或者取消，然后转移到你们这个 安乐居的这个计划，是叫PACE是吗？能够再介绍一下吗？对，所以我们是个 PACE， 就是说叫做专门的给这个长者们55岁以上长者提供这样一个全面的护理计划。那我们这个计划是在这个白卡下面的，所以只要长者们有白卡，
就能看到我们这个这个计划的这样子的一个选项在白卡下面。那就是作为这样子的一个计划，就像您刚刚说的，可能需要去转这样的计划，如果现在现有的这个计划不是我们的计划的话。但是其实只要你敢有兴趣想要加入我们，然后开始做这个申请的话，这一系列的这种转计划的操作其实都是由我们来执行的。就是但是之前各位可以深入的来了解，上门或者打电话都是可以的。 Lisa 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来介绍一下如何跟你们取得联系。所以如果对我们的服务感兴趣，欢迎大家来致电我们的中文专线，也欢迎大家来参观。我们的专线是18559731119，18559731119，或者也可以上我们的网站去了解更多安乐居的资讯。我们的网址是 unlock.org 啊 unlock.org, onlok.org， 上面也有很多我们这个团队包括家庭医生的介绍，感谢大家。好的好的，打电话或者直接上门，先打电话好了，预约一下时间，比如说想参观或者想找 Lisa 先多聊一些情况都是可以的。非常感谢 Lisa 今天的加入健康生活，也希望带给收音机前听众朋友们更多健康生活的理念。那我们下次健康生活节目再会了好吗？好的，谢谢大家，下次见。好，拜拜。拜拜。